你就告诉他们影响很大啊，那他们就之前就会自己好好考虑啦。哎，一志，你之前有做过储备干部这样的工作，对不对？没错。那储备干部是什么样的职务啊？储备干部呢，是每一间公司希望可以找到未来接班人这样的一个职缺。所谓的未来接班人，就是说他们希望大部分的这所谓的比较优秀的一些社会新鲜人们，他可以进来公司，用比较短的时间之内去学习到尽量最多的知识。那希望未来这一批人呢，可以变成公司的下一批的领导人。他们要怎么样在短时间之内把这么多的知识交给这些人呢？通常我们会用轮调的方式来进行，不管你是大公司还是小公司，会尽量让最多的部门，不管是前端包括行销跟业务，或后端营运啊、产品端等等哦，会把这些部门呢去提出一些问题，去交给这些所谓的储备干部去找到能够解决这些问题的 solution。那他们用这样的方式去培育他们，不管是在实际上工作的技能跟知识，还是与人互动啊，与部门合作上面的一些技巧，都会是相当重要的一个环节。听起来像是在沟通技巧、解决问题的能力、理解问题的能力上面非常重要了。的确，他在一部分来说的话，如果是在比较soft skill 这一块，的确在沟通能力跟解决问题能力，还有领导能力都非常重要。另外一方面的话，在像是经验这一块，包括我有没有实习经验，或者是参加竞赛的经验，甚至到学校的一些社团活动经验，都会是储备干部很被看重的一个环节。所以没有参加社团活动的话，在面试储备干部上面就会比较吃亏咯。其实不能说特定是在社团活动这件事情了，而是因为现在找的是未来领导的接班人，那这件事情呢，大部分他们会希望透过各种不同的活动或经历来判断说这个人适不适合做储备干部，所以社团活动是其中一个环节。那要怎么样去准备自己，让自己更适合成为储备干部呢？如果说我们直接从实战经验这一块来看的话，大部分像刚刚提到的，你能够尽量想办法在不同的活动上面，或是不同的合作经验上面，都有过实际的案例出来。包括你可能帮助团队得到什么样的竞赛的一个成绩，或者是说你自己在过去工作上面你解决过什么样的专案问题，这些都会是考量的很重要的环节。那如果是比较偏向 soft skill 这一块的话呢，其实建议大家可以在跟别人合作的过程当中，多多学会去聆听别人所讲出来的问题，去了解对方提出问题的出发点。那从这一块呢，你不仅仅可以去学会找到最佳的解决方式，同时呢也可以学会好的沟通技巧跟合作能力。那最重要的，如果有机会可以从这个过程当中去担任领导的角色，那你也可以去培养自己的领导能力这个环节。可是我在参加社团活动，我也可以鸭子划水啊。如果是以这样的心态，那可能就不会是企业所要的人才了。那储备干部最后真的都会变干部吗？当然没有啊，那个淘汰率超高的。不能说淘汰，就应该说是被公司淘汰或自行阵亡的都蛮多。对，主要原因是因为储备干部并不像大家所认知的这么光鲜亮丽。很多时候，当然名称很好听，薪水相对也比同位阶的人来得高一些，但相对来说所要承担的责任跟压力是比起一般职务来说多更多的。毕竟你领人比别人多更多薪水嘛，你当然就是相对来说公司对你的期待，投入在你身上的资源就会越多，你相对来讲你所回馈给公司的东西也要越多。所以其实在储备干部的工作就是地狱厨房嘛。如果说真的是 Gordon Ramsay 的地狱厨房里面的话，的确，因为他要找下一个接班人，我觉得这个比喻超好的，就是真的上面那个 Gordon Ramsay 可能就是不见得是你的直属老板，但的确确会是整个公司把压力丢在你身上的时候，就是那种感觉。在储备干部这个工作里面被淘汰，会是一个扣分项目吗？这是个非常好的问题。坦白说，我觉得在任何一份工作被淘汰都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影响啊。可是那储备干部淘汰率比较高啊，因为干部比较少。
这的确是一个现实啦。不过我觉得，就像大家真的应该要好好去评断，说到底储备干部适不适合你自己。因为每一份工作被淘汰都会有影响，尤其是储备干部。因为你今天既然是被认为是优秀的一群人，你进来的这个 program， 你就要应该要想办法去能够承担这些压力，能够 survive 这整个 program。可是如果说你在这个过程当中真的被淘汰了，那下一间面试你的公司可能就会去质疑你说你是不是抗压性不好，你是不是真的没有办法解决公司的问题。其实每一间公司的人资或他们的下一个的老板，他们都会去评估这件事情，会是一个很大的一个面试的环节。所以大家真的要好好想清楚，储备干部真的不见得是适合你一个人的。嗯，那我应该不会去面试储备干部。为什么？因为我是工程师啊。